在舞会这个模块，我们增加了双人合作模式，根据不同场景和不同曲风，会有不同的难度和合作模式、啊嗯啊。第一，你、嗯、往右，右，右，我往右了，你过来，过来你是我往，我往右，死了。行了你这游戏有 bug 啊！那舞会旋转度操作太大了，回头没过关却因为配合不默契啊吵架，这个模块就可以改叫分手舞会了。最后这一关是夏总亲自设计的。 我也觉得挺有难度的。终极舞会模块，最重要的不仅仅是提升情侣的默契，还有，还有什么？还有就是可以提升两个人的亲密度。<哇>不再是一个人控制左，一个人控制右，<哇>而是共同控制左右<哇>。哎，你看你看这个分数，哇，一下子加上哎，真<哇><哇>这样就很容易、啊，快、啊啊啊、过关了。 太厉害了，哎，你们你们可以啊，做的还不错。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哎，你们你们可以啊！张组长来了，听说在做模块内测，我来看一下。那张组长要不要试试啊？我们夏总正在示范最后一关的通关秘籍呢。是吗？好啊。什么啊？原来这么好玩啊！这太好玩了吧！张组长。 我还有点事儿，你们先玩。你那天是不是说张思睿拉着你去给夏总奶奶买礼物去了？是啊，你看这个，这是还有这个颜色马蹄莲呢。你睁大眼睛，好好看看。 这不是夏总吗？所以说他陪夏总去看夏总奶奶了，而且你看这个配文，久别重逢，还学会了你最爱吃的芒果羹。夏总是爱吃芒果没错，夏总就没跟你说些什么？嗯，哎，你干嘛去啊？你不要冲动啊！憋不住了，我问问清楚。 大哥，有事吗？我有话想和你说。如果当时我知道车祸的真相，我一定会陪在你身边，不会和你分手的。过去的事儿，就不要提了。至少，让我取回逗比吧。 怎么这么眼熟、啊？为什么客房现在空了呀、啊？一直都是空的呀。那你把客房让给我呀、啊，反正空着也是空着。我不喜欢别人住我客房。没想到你还一直好好的帮我照顾他。是在在宠物店寄存太久了。 宠物店老板都看不下去了，就带回家了。我留了个联系方式，谢谢你。多比还认识妈妈吗？哎，你怎么来了？夏总，你打车回去吧。护送张组长和他的爱猫这种事情，交给我来就行了。哎，秦你。 车钥匙，金玉让我给您。他人呢？他回去了。